约伯记第二十四章一节，全能者既然定期刑罚歹人，是安怎无好捌伊的人看起迄日啊？有人以刷地界抢夺龟群的精神来饲。三节，因赶去孤儿的儿，抢夺寡妇的牛做顿头。因予善良人离开正路，地上的艰苦人尽拢稳重。这些善良人亲像亚里出去到旷野，殷勤找食物。因靠着亚地，甲囝儿出食物，收割别人的田园的粮草，满歹人所剩的葡萄，通眉烫体，无穿衫，天气寒冷，无加被。在山里，予大雨压淡，因为无野早的所在，石米挖伫半石卡。九节，阁有人对老母行径抢高义气，抢善良人的衫做顿头，予人褪体无衫，四界行。阁因为妖恶伫打丢白。十一节，伫遐人的围墙内刻油打酒窟。家己要搁嘴大，伫济济百姓城内，有人哀哀惨，受伤的人哀嚎，神却无监察遐歹人的愚妄。十三节，搁有人违背光明，毋捌光明的路，无踮伫光明的路上，害人的天光照起来，害死艰苦甲善良人，没事搁做贼。十五节。甘阴的人叹号黄昏，讲无人目睭会看起我，搁将面压砍，擦眉是微处空，吉是眯起来，也毋捌光明。因看透早，亲像死阴，因为因知影死阴会惊吓。十八节，这歹人亲像浮漂，紧紧飘去，因所得到的分额。在地上受咒诅，因无阁活动来行葡萄园的路，旷旱甲烧热消无细水，阴间对地犯罪的人也是安尼，怀孕伊的胎，要袂记得伊，倘要食伊，要掠做甘甜，伊也无阁受人纪念，不义的人要亲像树压断，第一站。伊欺负无怀孕、无生囝的富人，人无好款待上官人，连日神用官能保全有势力的人，迄、那个性命难保的人犹原兴起，神予因安稳，因就有所依靠。神的目睭也看过因的路。第四节，因受刑官跌啊久，就无去，因降低。予人毒灭，甲正人一样，阁亲像麦穗受挂起来。若毋是安尼，是虾米人会证实我是讲白贼的？将我的话归伫空空啊！